再别康桥，徐志摩。轻轻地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地来，我轻轻地招手，作别西天的云彩。悄悄地我走了，正如我悄悄地来，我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。我没学过，我当农民，当个县级农民，就是种种地，养养鸡，修理修理山，就是这么个活。我原来就喜欢唱歌，我也不是那个什么，就是朗诵着，我就看人朗诵了，我说我也朗诵一段吧，就这么着，我发了一个。望长城内外，惟余莽莽，大河上下，顿时滔滔。